为什么把我赶出 MH？哎，注意你的措辞，你就从来没有进过 MH。我的面试成绩绝对有资格进入公司，而且据我了解，近五年来 MH 从来没有在中面淘汰人的先例。恭喜你啊，江小姐，你就是这个先例，荣幸吗？ 凑近的看你，真的太像一个混蛋了。那你再看仔细一点，有这么帅的混蛋吗？我一定会进入 M H。你一定进不来。啊！元帅，羊急了也是会咬人的。你咬呀，你来呀，你咬我呀，往这儿咬。 贴上吧，袁总送你的 MH 一日游纪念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能借用一下你的手机，向袁总表达一下感谢吗？谢谢，袁帅，你给我等着。 我是不会输给你的，谢谢。元帅，你给我等着，我是不会输给你的。元帅，你给我等着，我是不会输给你的。老大，你都听见了哈、啊，人家说了，绝对不会输给你的。 哎，我就不明白了啊！最后一轮面试，人家发挥的不错，多好一女孩子呀！你怎么忍心把她淘汰了呢？把你的怜悯之心用到别的女人身上，别惦记她。哟，听这话，你们俩认识？一个连眼泪都流不起的人，怎么可能适合投行这个斗兽场？我赶她走是为了她好。苏珊。 你去帮我找一份适合他的咨询类的工作。如果有公司愿意按照 MH 的待遇把他招进去，我愿意给他们做一年的免费投资顾问。一年的免费投资顾问，你确定？去找吧。 您是元帅，我是元帅，有毛病啊，还敢加我微信？ 今天淘汰你是为了你好。一个聪明的人就应该在合适的位置做合适的事。正好有一个总监助理的职位，年薪不低于三十万，晋升空间很大，我可以介绍你去。哎呀！